苏力台风造成灾情，也吹乱了陆空交通哦。2天来统计就有526个空中航班受到影响，还好今天下午陆续正常起降了。国内线除了立荣停飞马祖之外，其他航线都恢复正常。而在路上的交通部分，高铁在下午2点过后发车，而台铁的宜兰线跟西部干线因为这个电车线断落，发车时间从原定的12点延后到3点，引发不少抱怨。台北车站的售票大厅好冷清，上午双铁停驶，但还是有民众得上班，坚持到现场等车。我7点钟就来到这里要等车，我要到八堵上班。啊，你是上几点的班？我上8点20的班。那现在已经过，今天已经9点46了，来不及了。买是台北到花莲的啊，现在也是要到花莲去啊。那你们要等到几点才能？12点20还不知道，还不确定，也是要看现场公告。他也是一直在跟我讲说现场公告为主啊。还是要等。本来台铁说中午12点以后会发车，但民众等还是单薄掐，因为宜兰到台北跟西部干线的电车线断落，还要抢修，有点糟糕。对啊，因为早上就好像就没有风雨啊，所以应该要直接马上开班次才对。就浪费1个下午而已吧。就本来是下午会到，现在变成晚上才会到，有点麻烦。东部干线在中午以前通车，宜兰跟西部干线为了抢修电车线，一直拖到3点才通。阿里山小火车则是到5点后才发车。至于高铁的部分，左营北上列车在下午2点发车，从台北南下的列车比较晚，下午3点复驶，到晚上6点全线恢复正常。拿开路障，苏花公路也在下午2点恢复通车，在还没通之前就已经有不少民众来排队。花莲，到花莲哦。啊，昨天不能回去哦。对，在这边过夜。那边过夜哦。躲在那个庙口里面呢。等多久了？快4个小时了。赶着回去过丰年祭。哦，终于开通了，但还蛮担心。之前早上蛮担心的。蛮担心什么？蛮担心就是行程会被打乱啊。至于周五晚上11点紧急封闭的五羊高架，在中午12点恢复通行。另外，航空国内线的部分，除了立荣马祖全天停航之外，其他航班都在下午陆续恢复起降。预计一天有526个国内外航班受到影响。民视新闻综合报道。